不好意思，我昨天说错了。这副其实并未必是最强。我今天玩这副其实还蛮惨的，没有错，我胜率变成只有50%而已。对，因为这副有点过于强势啊，有点太多人玩，然后导致各种克这副就是死克这副的牌子都出现什么，猪牙刀贼啊，然后猎人啊，然后有时候你也还打不赢任务法啊之类的。然后还有一堆内战，胜率也只有50%，所以现在这副应该不是最快 party 的牌组，应该是那些打头牌组反而 party 的速度是最快的啦。然后又有别的牌组会克打头牌组，然后这副又会克那个克打头牌组的牌组。反正总而言之，这副现在 meta 已经在自我调整跟平衡了。然后今天带给大家两部我个人，在这个痛苦的，掉分的状况下面比较精彩的两个胜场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打法是 again，关键牌是符文命银棒。咱应该直接打回火。超多抽牌。符文命银棒，嘿嘿，玄之魂。可以先抖掉血缘之魂，在这对局完全没用，纯粹卡手。可以帮我回两滴，回四滴血啊。OK，我们要把自己手牌量往下压，所以可以抖牌就最好抖一抖。下轮是学院或是免费爆手牌，可是免费有机会抽到，应该说，蛮有可能是窃魂跟暗影的嘛。冰啊，OK，我也到极限了 ，OK。我的手牌太弱了，对，终于拿到这一张了。接完第一层，感恩。火焰，恶魔袭击，九张，这样这下轮不会自然解一个，因为那张牌会烧掉。我下轮可以打窃魂加这个的配。我的手牌太弱了，黑暗
的牢房替你准备好了。你只是可以。嗯我没有第二个这一只了，所以那会是一些问题，而且我第二层有点难解，尤其是他如果把我血量压下来的话。不过我里面还有三张灵魂碎片，这可能都要丢掉，给这一张把血量吸起来。我们其实抽牌不多了齁，所以下人其实也未必斩得了他。OK。我快没有牌了。好像打不赢，感觉起来打不赢。他为什么不打577？他五七十，这次啊，干嘛不打？超怪。是这张吗？那下人可以秒我是不是？
三四。我证明自己的能力，快点回答我。应该也不够。完全被引导了。他干嘛不早点下57啊？超奇怪的。他早点下57，下57还有可能踢头啊。萨满哦。OK。感觉像是钱币米银棒。还买锤，断元素了。命银棒超强，有点过分强。等降两费，想做啥？想翻个图腾？没啥问题。完工了。很难。黑暗的牢房替你准备好了。问题是没有抽牌了，所以这边是一定会断的。我们接下来没有其他抽牌了。没错，现在提示。解这一只吧。其实有机会我可以，他没解掉。他解掉了。他如果没解掉这张的话，搞不好他这样子我还是可以。黑暗的牢房替你准备好了。八。
非常激烈的一局。T3 蜜银棒的威力，我甚至还可以打这个啦。所以这里他基本上是死定了，因为我牌组里面还有一张回火跟过一单之手，所以他没有解掉这个。抽牌比较重要。所以这边只有六点伤害，所以他还没死。其实我不那样撞，可能那样不那样撞少抽一张起来挺亏的，还是解不掉这一张啊，局啊。拜拜。